再如一下，章鱼哥真的想创死全世界。本来生活平静，工作稳定，又该去做那讨厌的工作了。有自己的小爱好，偶尔还摸摸鱼，虽然做什么都提不起兴趣，但也周而复始的活着。三二一，我下班了，谢老板。然而公司突然来了一个卷王，他热爱这个行业，甚至为了当厨师每个月倒贴钱给老板，而且每个月的优秀员工都是他。更过分的是，原本我的生活和工作是分开的，偏偏这个人还做了我的邻居，然后这个人还毫无边界感，老是自以为是的来打扰我的生活，老是想让我融入他的社交圈。没想到吧，生日快乐，章鱼哥。突然就觉得心力交瘁了，质疑章鱼哥，理解章鱼哥，成为章鱼哥。